三年级华文活动本第十一课。一的部分，根据课文的生字及活动本的图片，我们可以找到的生字是柴火、糯米、竹子、椰奶、香蕉叶。二的部分，第一题，从课文的第二段，我们可以找到答案。第二题，竹筒饭深受各族人民的喜爱。例子：一、组